瞒着，却半没问悟到了，都陪错班同古河来黑乌纱要上车给古狗状元黎明大老爷，大老爷，是小民作主啊，是陈翁，是有人欠你的利息田租，这一百又收不回的烂账啊，非呀，只因为家门不幸啊！不必着急，不必着急，世事端详啦！大老爷，请听啊！王大愚怀书生，行为方刚，我侄女陈彩凤。是望门之虎正待报皇上请啊牌坊王大愚竟将他奸淫请赴台从严发放、哦、有这等事吗两旁退下知道大老爷大老爷如此重大案情大老爷你不审理吗非呀阿陈翁男女之事最易暴风捉影以讹传讹的你切莫轻信人讲非呀是小民亲自捉到的当时两个狗男女衣不蔽体同分在床为保侄女名声只要他们答应以后断绝往来我就是寻风释浪谁知他们指天发誓说什么生则共对死则成双哈哈哎呀好家伙啊大老爷你讲什么啊我说好嬲火啫是人都嬲啦想本官当年曾一女子相好仲暗有白头之约又点知佢父母嫌我贫寒竟将那女子另嫁本官为保前程不敢越礼结果就遗恨至今阿王大爷你胜过我好多啦大老爷快将罪犯提堂按律法从严定案律故因罪而相加法亦冤情而已减阿陈翁本官就讲句私话啦肉食美事就好过棒打鸳鸯啊大老爷自然差异啊成熟光牙光一情都或可相客官好意是为你此意想大老爷是一方父
父母，岂能容此丑恶行藏？新国法正向规，勿负南海市民厚望。当真要告？当真要告？果然要告？果然要告啦！好，一顶乌纱头上眼啊，只好硬着心肠。索旧忧思书亦嚟春秋，全是背人情为天性，添亦猛虎残害公羊。我今天要为天下有情人铁锁同关写信一那藏，学生王大愚拜见老夫台。王大愚，你明登秀士就身列圣门，理应宣朝廷嘅礼教，作士林嘅榜样。你不干预东家之长而捞其处子，有此不法行错。学生与陈彩凤是两下真心，孝妻未举案。女有家，以男有室，乃人伦之本，最施教首长。我说，奸淫之苦，十国当诛，不耻于士林，不容于香港。守节虽属严德，强迫变为残害，是你先违反国法，枉我。嘿，分明强词夺理，态度嚣张。人家在床上捉到你的，你就认罪罢了，本院可以从轻罚我。我诚然与陈彩凤真心相爱，共结夫妻，不承认有什么罪状。哼，竟然认结夫妻，谁为媒证？前有风梅蝶事，上有天地三光，真是乱语胡言。大老爷快痛加认账。阿王大愚，你再不认罪啫，无罪可认，本院就身发公堂。人来，再将王大愚功名加害。知道。
床下夫冤是谁家女子？民女陈彩凤是皮出回。贱人，这是什么地方？你竟然乱闯！快走，快走，快走！慢住，陈勇，呢度唔系你家府上，系下官嘅牙堂啦，喂！系。陈彩凤，你主簿二人何时赴宴呢？大老爷。